好，我是新宇，我又来了。这个车呀，就是我这2天一直在开的车。今天呢，我回到了赛德的厂家，打算再换一辆。这款车呢比较偏年轻化，配色呢也特别的好看。我呀个人是比较喜欢这台车的。但是呢，这个车呀只有1张床，适合情侣出行。这一次旅行呢，我也是打算带着我爸爸妈妈一起去外面看一看。所以呢，我打算换一个大额头，床比较多的。我现在已经到达了赛德的厂房。哎，我的那个车呀在那边检修呢。晨曦现在在给我找那个洗手间的降解剂，他跑哪儿去了？哼，找不到了。在这儿。Hello。找到了吗？晨曦现在正在找那个降解剂，还没有找到。我们先上那边去看看我们的车吧。这边呢是仓库，冰箱、洗衣机、空调应有尽有。晨曦又给我准备了一个那什么2条水管一根电线，还有降解剂，太贴心了。一会儿放车上，车也下来了。好的，应该检修好了。OK， 一会儿准备出发吧。好，这个呢就是我这次出行要用的车，子母床，上下铺的。这个是洗手间、水池，这个还有个大额头。这个车呢和我上次用的那款车呀还是有点区别的。这个车可以多睡几个人，因为它是上下铺的，大额头呢也可以睡2个人。开着新车出发了。找到了一个超市，我要去买点吃的，因为未来的5天呢，我就不下高速了，多备点好吃的。走啦，买完了，买了一车，现在准备装车了。这些吃的呀，也花了我500来块，够我这5天吃了。来妈。我们买的最多的就是羊肉，买了6盒，这回可够吃了。这回冰箱全都满了，上面也都满了，有蔬菜、调料、果冻，备了这么多的红牛。下面呢，雪糕还有羊肉，这么多盒羊肉。上面呢还有水果，够吃了这几天。因为10月1高速免费，肯定会大堵车，所以呢我备了这么多的吃的。我马上就要上高速了，这一路呢直接开回东北，我会5天全程不下高速。想看10月1堵不堵车，请持续关注我。今天的视频先跟大家分享到这儿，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